为什么女人不敢让男人喝秋梨膏呢？老话说，梨膏是个宝，男人少不了。让老公喝了1个月的秋梨膏，不敢再让他多喝了，结果忍不住又买了10罐。不仅是价格实惠，更重要的，这是今年第1批秋梨膏。过了这个时节，你就再也喝不到这么好的梨膏了。我们都是选用中国梨豆之乡安徽砀山的精品酥梨，再搭配优质枇杷果、罗汉果、百合、菊花等优质食材，10斤优质原料才能出这么1罐膏，而且每罐都是现做现发的。这样做出来的膏色泽透亮，能拉丝，一进口满满的枇杷和梨的果香，营养又健康，不管是老人还是小孩，喝着都特别不错。早晚来1杯，一整天都很舒服。而且现在活动力度还大，喜欢的朋友赶紧多囤一点。